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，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周深是一位非常优秀的歌手，从中国好声音的舞台上，他让很多人听到了他独特的歌声，但是却因为淘汰赛的残酷而落选。就在人们遗憾的时候，他得到了前辈高晓松的赏识，如今更是发展的极好。而伴随着周深一路走来的，非他的粉丝莫属。从周深的低迷到如今获得多项音乐奖项，背后默默支持陪伴的是粉丝，与他相处的像家人一样的也是粉丝。其实最初的生米是非常贴心的，然而就在周深名气大增之后，伴随而来的也是粉丝潜移默化的变化。最主要的还是因为粉丝量的增多，周深参加综艺，同时也带来了许多好听的歌曲，而新粉的加入渠道自然变得更多元化，但是无疑他们都是真心喜欢周深的。最近一段时间内，周深发布了许多歌曲，然而就在这新歌发布之后，引起了许多人的议论。大多数人还是比较赞赏这个有才华有品行的可爱男孩的，但也有少部分黑粉表达着自己的不喜欢。而周深的粉丝反应也展现出多元化，有的粉丝只是客观地发表自己的意见，大体的意思也是表达每个人都做不到让所有人喜欢，这种回应是非常有素质的。当然也有一部分粉丝回应比较偏激，所以便引起了双方的吵闹。其实在刚了解周深的时候，也是能够发现生米的良好素质的，他们的热情在关于周深的事中只是默默表达自己的喜欢，但是最近一些生米的表现确实让人有些惊讶。在某些不关于周深的明星话题当中，总会有人进去夸周深而引起别人的反感，也许生米只是单纯的喜欢，但这却是用错了方法。而拉踩话题的出现更是让人看了都不太喜欢，这一切的变化并不是让人很欣赏。当然这种情况让人不明的是，他们究竟是不是真的粉丝，或许也只是一些高级黑粉而已。当然对于以前的一些粉丝来说，小编也是印象深刻的，他们言语简单地表达自己的喜欢，有些调皮的言语也是让人忍俊不禁，但是这样的和睦无疑是让人很欣赏。作为粉丝，其一言一行在一定程度上也会影响偶像的形象，周深在未来的路上成长究竟伴随着是初心的陪伴与支持，还是如今有些改变的风格呢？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